文化 APP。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为听众朋友您邀请的是云林县政府文化资产科的曾慧君科长，我们先问候曾科长好，欢迎您上我们的节目。主持人好，然后各位听众大家好。是，今天我们邀请曾科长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啊，是我们知道其实在台湾的咖啡有一段非常我觉得非常让人怀念也非常美丽的历史，而且这一段历史呢可能多数的人都不太知道，我们常常以为这个咖啡就是外来的，那事实上呢在台湾也有很好的咖啡，而且台湾种植咖啡的历史啊其实要推到非常蛮久之前的啊。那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就请曾科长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和听众朋友这个分享台湾咖啡历史的过去然后还有现在。云林古坑种植咖啡大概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的？是云林古坑种植咖啡大概是从西元1927年就昭和七年开始，然后那个时候云林的古坑已经是台湾咖啡种植的一个重要的生产基地了。1927年开始，哇，那已经很长的一段时间了，再过一阵子要将近百年了哈。是，台湾咖啡的消失与再生其实是一部说不完的故事。那其实自1927年就是云林这边就是有一个日本的图南株式会社，那他拥有了斗六事务所跟竹山事务所，那他在这边开始种了油桶跟咖啡这样子。那在1927年也就是昭和四年，台湾总督府的殖产局的技师樱井芳次郎，他那时候就著作了一本书叫做《咖啡》，那这本书其实现在在典藏台湾里面都找得到这样子。那他在这本书里面其实已经说明了台，这是第一本说在研究台湾咖啡的第一本专书，他详细介绍了咖啡史、咖啡名称由来，然后台湾种植咖啡的严格气候，那台湾为什么最适合种阿拉比卡咖啡的理由，地势、土壤等等的说明这样子。那1927年就是日本企业家开始结合殖民政府的政策推动，那当时就是首创就是在台南州斗六郡的图南株式会社，也就是从我们的古坑咖啡种植的开始这样子。他们为什么想要在台湾种植咖啡呢？在这个日据时代，就是图南株式会社啊，它一开始是在我们古坑的大尖山跟荷包山两个地方试种咖啡，那最后他决定在海拔高度介于200到800公尺的荷包、华山、华南、桂林、彰湖等地区投资种植咖啡，那收成后的咖啡都运到斗六郡，就也就是现在斗六市区这边的咖啡加工厂，然后进行加工，那再运回去日本销售。那在1941年后，因为太平洋战争爆发了，然后这些咖啡事业才慢慢就是隐没这样。所以在1927年开始啊，其实因为在日据时代嘛，那台湾的咖啡其实应该算是有一段还蛮辉煌的过去啊，因为那个时候在日本殖民台湾的时候呢，听说日本天皇好像很喜欢喝咖啡，然后因为天皇喜欢喝呢，上流社会啊就有这种喝咖啡的饮用风气。可是日本好像不太适合种咖啡啊，它不是适合种咖啡的地点，所以他就想到说，哎，要到台湾来种植咖啡这样。是，这些过程其实就是在我刚刚所提到的1928年那本咖啡的那个专书都有详细的记载这样子。日本开始在荷包山，刚才讲到在云林的大尖山还有荷包山试种咖啡，那最后是决定在就是荷包山古坑，就是现在的古坑的荷包山吗？对，然后其实在古坑荷包山十字关那一区其实都还是有这样子。然后他们在那里种完咖啡之后会运到，刚才科长也介绍过，会运到斗六的咖啡工厂来加工，然后再把这些咖啡运回日本，所以完全是这种日本的上流社会高级阶层在饮用的台湾咖啡了。当时的咖啡的单价是比较昂贵的这样子，是一般人喝不起哦。对，那所以这个过程其实就是说明了，其实在斗六现在还有我们图南株式会社的宿舍还留在斗六，那其他像工厂啊、行政区都已经后来就是都拆了这样子，然后所以这一区就是这些宿舍群，然后跟荷包山还有一个工作站，那它现在都还尚存在，然后其实可以证明这一段历史的过程，再加上我们有许多祈祷师在图南株式会社的
那个时代工作过，所以他们也我们陆续透过口述，然后公所也透过影像记录的方式去一直在找寻这一段记忆。这样为什么会开始有这一段找回咖啡记忆的这一连串的一些活动或者是记录呢？那其中的背后是不是有什么样的缘由呢？云林县政府一直都透过台湾咖啡节在行销，在推广我们的咖啡产业。对，那其实古坑乡公署他们也一直都很努力，那他们之前也有做影像，然后也有做了早期先出过一本书叫《我想记得您》这样子。那时候可能锁定都是比较以人为主，那直到102年我们有一栋，就是有一个在图南株式会社那个宿舍群里面有一栋宿舍烧掉，那就是重新将这一段故事又再拉起，然后让我们去追寻的这段记忆这样子。那因此我们跟文化部文化资产局争取的产业文化资产计划，那来进行就是云林县经济农场，也就是前身是日治时代的那个图南产业株式会社这样的一个咖啡历史，然后咖啡发展还有场域空间的调查研究。那我们也透过书的方式来将这段历史来告诉更多人，是透过书的方式，透过文字啊，然后透过书的形式来把这段台湾的咖啡历史可以告诉更多的人啊。所以这本书就是刚出版没有多久的《琥珀记忆》了。对，我们书名叫《琥珀记忆：云林咖啡大时代》。其实从书名，其实我们就在说明了说，我们在讲过去那一段美好的记忆，然后过去的大时代，还有希望，当然也是希望现在也是另外不同的咖啡的大时代。然后我们期盼再找回云林溪左岸咖啡园区的往日一些美好的回忆，重新希望可以将斗六、古坑、华山、荷包山、十字关等这些咖啡故事来做链接，那成就台湾咖啡的新时代这样子。所以这段咖啡的历史啊，除了封存在文字当中或者是一些图片照片当中之外，那如果说我们在回到当时的现场，现在我们还可以看到什么样的景象？现在其实在古坑这边还是有非常多的咖啡农民，他们坚持在种植咖啡这样子，是然后用他们的方式在大家都遗忘了这一段台湾咖啡的历史的时候，其实默默有很多人一直都在努力这样子。那另外就是说，如果在比较空间的部分，就是我们在斗六的图南株式会社这一批宿舍群，那在古坑那边还有一个荷包山工作站，这个都还尚存这样子。那其实很有趣，台湾咖啡从日治时候开始走，其实它也走过美元时期这样子。走过美元时期的时候，对于台湾咖啡有什么样的影响吗？就是光复后战后之后，台湾战后的国民政府接收了那个图南株式会社他们的这些办公室啊，然后同油工厂、仓库啊，各个工作站啊、宿舍这样子，那总共接收了7875甲的这样子的山林建地。水路啊，原野都有，道路有这样子。那因此就是在光复后，就是战后，先是叫做台南县的斗六镇林场，是民国35年的时候。那一直到1950年的时候，云林县成立了县治，所以我们叫做云林县经济农场。那在经济农场的时候，1953年农复会出现了，那美元的资金进入了，那个时候大力的推动了油桶跟咖啡造林，那整个造林的工顷就是从原本的35公顷，直达到60公顷。然后因为油桶跟咖啡那时候它是算是非常高的经济价值的作物这样子。台湾殖民的时候，日本栽植咖啡，然后有咖啡工厂把咖啡整个完成之后，然后就运回去日本啊。那当然在太平洋战争爆发之后呢，其实咖啡有一段时间是视为的嘛，那一直到现在，其实我们讲到台湾咖啡总是会想到云林古坑咖啡。那其实现在对于云林古坑的咖啡这个历史呢，县政府的文化资产科其实尽力保存了，除了这种在文字跟图片当中的保存，是不是还有一些什么实际的做法？就是今年的咖啡，因为我们特地将我们的咖啡专书，就是我们琥珀记忆，然后云林咖啡大时代这本专书的新书发表会选择在台湾咖啡节，然后来跟大家说明。然后最主要是我们当天其实也邀请到很多祈祷回来，那或甚至是他们的后代，然后现在还留在古坑继续在经营这样子的
咖啡产业的工作这样子。是，曾科长，这些老人家哈，是不是当初在日据的时候呢，曾经在参与过种植咖啡，或者是在这个咖啡工厂工作的老人家呢？那一直到现在，他们年纪可能已经都很大了吧？是。今年我们有一位老人家，李维昌李老人家，他李先生，他其实是1944年进入图南株式会社，那他在今年他已经过世了。那但是我们在当天其实还有其他的祈祷，他们有回来，像是廖贤雄厂长啊，然后陈守仪，那个他当年是在咖啡工厂担任烘焙技师的，然后这些老人家他们都有回来这样子。那像陈守仪老先生，他其实是里面最年轻的，78岁，最年轻就已经78岁了。对，他是战后进去的这样子，可是他是这一批祈祷里面最年轻的这样子。啊，其他像在日治时候在已经在里面工作的老人家，大概都有90了。所以其实对于这段咖啡的历史的保存哈，尤其是曾经在那个时代当中参与工作的老人家们哈，那如果说我们有些说时间是不等人的哈，那如果说我们不赶快的来保存一些他们当初的一些记忆，他们当初的一些工作经历的话，有些时候时间一过，哎，就已经不在了哈。那这段历史可能就会随着他们的过世就逝去了。所以现在是比较很积极的来做这一段的保存嘛。是，这些工作有点是跟时间在赛跑哈。那其实这次也很感谢，就是当年就是经济农场的厂长陈连茂厂长的女儿陈培培女士，其实我们整个专书的出版过程中，陈培培女士也陪着县府，然后收集资料校稿，然后指正错误，然后甚至就是一起修改文字这样子。然后所以她当天她也亲自有到现场。那当天其实也有一段很有趣的小故事，就是说因为我们有一栋宿舍被烧掉，对，在去年的时候，在去年的11月。对，那古坑乡公所其实也有一群默默一直在做台湾咖啡历史的，他的这样子的搜寻的一些公务人员，很基层的公务人员。那他们其实，在那个烧掉的宿舍里面，其实他找出了一只被烧毁一半的洞箫。那当天公所的人也在现场用那个烧掉的洞箫吹，就是表演这样子。这个那其实是一种怀念，也是一种想念哈。就是这一段美好的记忆，其实它存在着这一些祈祷的脑海中。那可是从云县政府开始大力推台湾咖啡节，从921，然后地方产业振兴这样的概念开始，那到现在转入了所谓的咖啡大学、农学院这样的概念，然后再来就是从空间纹理的概念，从历史留下来的一些证据来说明，想跟社会大众来跟说明说，台湾咖啡、古坑咖啡的它的历史是确实存在的，它是确实是存在的，而且从日据甚至可能更早之前就有台湾种植咖啡的记录。这个时间可以推到多远呢？清朝光绪年间吗？是，这个部分其实我们在这些调查的过程里面，其实发现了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就是说1911年，其实那个总督府他们其实做了很多，就是像说恒春热带植物植育场事业报告，他们做了很多专业的报告，里面其实有可以说台湾最早尝试咖啡的栽培，可以追溯到1884年，也就是大概是清光绪10年，英商德记洋行有个茶商，100多年前了。对，然后他们试图要在从马尼拉引进了阿拉比卡咖啡，但是他们原本首次种植是在新北市的那个山区那一区这样子，在文山区啊，在冷水坑那一带。对，那后来可能就是英国人离开了，那比较没有人管理，那后来就没有在北部种植咖啡，好像就没有什么再继续了。那后来一直到日治时候，然后就换成就是日本来的时候，他又从不同地方再开始这样子。好，最后这个曾科长是不是可以跟我们听众朋友其实分享一下，在云林县政府方面，在文化资产科方面对于这段咖啡历史的保存哈，除了今年这种文字书写的记忆啊，然后在云林古坑咖啡节的时候呢，邀请了很多在
当年呢参与咖啡种植或者是咖啡工厂里面工作的人哈，一起来回顾他们过去的那段历史之外哈，那其实还对于台湾的咖啡的历史这一段还可以做一些什么事情呢？是，其实台湾的咖啡真的是一部说不完的故事，有很多很精彩的故事哈。嗯，那我们期待更多的人来，就是我用培培姐她说过一句话，就是说您到底有没有看过台湾咖啡树林？然后你有没有闻过台湾咖啡的香醇？那其实我们非常欢迎大家来云林，然后来古坑，然后来品尝台湾的咖啡，然后来每年可以来参加我们的咖啡节。那在咖啡节之外，还邀请您也可以来台湾喝，来云林喝台湾的咖啡。对，曾经留下来的一些遗迹，现在会慢慢做比较有规划的一些保存嘛。自从去年这个有一栋宿舍烧掉之后，这件事情似乎引起大家对于现在还现存的文物的保存的注意跟推动。是，就是目前这些规划，大概会逐渐去完成。那可能在明年会有，就是那个烧掉的宿舍那个区域，我们会先做一个绿化的小公园来把它整理起来。那其他的宿舍，目前还需要在，可能还是需要很多时间。可是我们想，我们会慢慢一步一步的把这些工作一步一步往前推进，这样子。如果说你在喝咖啡之余，尤其是品尝台湾咖啡之余啊，如果说还能够身临其境的话，到当初的宿舍或者是这个种植咖啡的地方看一看台湾的咖啡树林，我觉得你手上那杯咖啡的滋味一定会这个特别特别的这个不一样啊。是啊，我们县府也透过不同的方式，希望可以将当年的咖啡生产者或工作者，他们记忆中的琥珀记忆，都是我们台湾咖啡里面的一个活资产。那透过不同的方式，我们希望可以保存跟再现台湾咖啡近百年的产业生命史。是，好，我们在今天的节目当中呢，我们非常谢谢云林县政府文化资产科的曾慧君科长今天在节目当中来跟听众朋友分享这个琥珀记忆啊，也就是对于台湾咖啡历史的记忆。我们非常谢谢曾科长。谢谢，谢谢主持人，谢谢各位听众。